在本视频中，您将学习如何正确地给自行车胎打气。关键的步骤有：辨别气门嘴类型和打到正确的胎压。要进行打气，您需要一个与气门嘴类型匹配的打气筒，最好选择带有气压表的打气筒。一般情况下，您可以在轮胎侧面找到注在轮胎上的建议胎压。步骤一：辨别轮胎的气门嘴类型。自行车上常用的两种气门嘴类型，第一种是美式气门嘴，直径更大，与汽车的轮胎气门嘴相同。这类气门嘴常出现在儿童自行车或者山地车上。第二种气门嘴是法式气门嘴，更多的出现在公路车和赛车上。这种气门嘴更细更长，并且有一个内阀，在打气之前需要轻轻地拧开，按下它会放出轮胎中的气体。确定了气门嘴类型之后，拧下防尘盖。如果是法式气门嘴，还需要拧松内阀，按下内阀来检查是否正常打开。您能够听到漏气的声音。利用您的气门嘴匹配的打气筒，将打气头插在气门嘴上。现在大多数的打气筒可以支持两种气门嘴类型，并且还有按压连接器，配有锁扣，更加安全，为轮胎打气。利用气压表检查，达到正确的胎压。打气完成之后，松开气筒的锁扣，断开气门嘴和打气筒的连接。如果是法式气门嘴，要在盖防尘盖之前拧紧内阀。胎压会受一系列的因素影响而变化，包括您的重量、温度、湿度、天气情况以及骑行地表面情况。如果不清楚胎压，可以联系制造商。